卢比欧连续罚进技术犯规次数停在60次，排名历史第二。今日美国体育中心综合报道，今日爵士队在主场面对篮网队，菜鸟后卫米切尔 Donovan Mitchell 砍下26分，最高以114-106击退篮网。不过比赛当中，卢比欧 Ricky Rubio 错失一球技术犯规的罚球，也让他连续60次罚进技术犯规罚球的记录终止。第二节剩下2分42秒时，篮网前锋 T 布克 Travis Booker 防守位持球球员时被吹了一次防守犯规，他不满的抱怨被吹技术犯规。卢比欧得以站上罚球线，不过错失了这次罚球，在错失这次技术犯规罚球前已经罚进60次，将在历史排行上站上第二位。第一名的是前国王名将克里斯蒂 Dak Christie， 曾经连续罚进73次技术犯规罚球。克里斯蒂又曾是国王队名将。今日美国